朝天，入一朝水，文官必定当天下无人提刀，定太平，阳光，故乡，鞠躬临朱霞，国王驾前，官拜大夫，回想当年七国的征战，七雄争霸。孙膑大天行政地血战万关，经过一段孙万英，咱不如孙膑全部替阮干活，告天拜山，天拜道，修真练道，不管风尘事。目一日年经过离开啊，已经数年了，全无音信。我啊，一朝孙膑敬拜人。公主孙膑到，府里请他进入，来了。拜宴大宴，不用淡定。迎接公主孙膑，两人如泪，面带忧忧，来到齐国，为媚人国。一言难尽，从头至尾听我问说。万国的罪魁真是我，七国和平发动战争，害死三军百姓，真是太无人道。国相大夫，希望你引出天大山河运道，请三只和尚主持公道，可为公理，福报大寿。公主，英国一行之国，联邦的国家，有联名，我带你入殿，地位主行之选。发展到前英国帮助，然后我带你到前天大山。请七国文书孙膑入山，感谢大人，随我跪下。